哇，其实也是煞有一回，是看起来蛮厉害的啊。我的导览机可能就压到了我宝贵的器官。突然停下来了，我靠，海盗车！终于就是单车小弟就是要来吃播了哈。那现在我们是位在就青山之泉，就是我们的晚餐小多好，那可以看看他的晚餐。哇，其实也是煞有一回，是看起来蛮厉害的啊。先说一下。我昨天没有拍，昨天真的蛮惨的，昨天很寒酸。我本来是想说要来拍一个寒酸给你们来客诉的，可是没想到我今天的有点丰盛，不过不确定好不好吃，所以我等一下就是吃播吃给大家看看好不好吃。昨天真的就是吃完的时候，很多团员回去吃泡面呢，而且昨天还是 Christmas， 昨天还是圣诞节，我圣诞节餐吃这样。对，然后我们今天还问柜台说可不可以就是坐他们有没有那个叫计程车，就是下去嘛，结果要。多少钱？4000元呢，单趟4000元。那坐下去去那个什么超商买一下再回来，多可怕！好啊，这个餐厅的话是基本上你如果入住这一间饭店，然后如果你有买餐，那就是付这样子的餐，那它是自助餐的方式啦，也有喝的东西。那这边都是就是你不用另外再付费。好，那当然就是这边也有就是付费的餐厅，那是有法式餐也有日式的餐食，那就是要加价。那加价的费用一个人头大概是3000到4000不等吧，就是依照到时候饭店提供。那就是今天如果不好吃的话，我明天就是会介绍法式餐厅，我就要放弃这间餐厅，然后去吃法式餐厅了。好 ，OK， 那我们就吃吃看看怎么样咯。我们现在就是吃给大家看。这个我一定要跟你们讲，这个就是我目前嘴巴在嚼的东西，嚼30秒还没有睡。这个猪肉真的不行哎。鲑鱼其实还蛮好的，好咸。瘦肉类我最喜欢就鸡肉，我无法接受我最爱的鸡肉它这样料理，它真的煮的比林小弟煮的还难吃。那我这边还要跟大家讲一下，这边唯一能吃的，因为我昨天也鉴定过了，应该就是这一盘生菜沙拉。生菜沙拉没有什么问题。那我就觉得啊，大家还是去订那个花3000块一个人头，然后去订法式餐吧，反正现在日币就是跌了嘛。对，结论就是要从台湾带泡面。那我们就是明天继续滑雪 ，Go！ 这是什么？我干打！我们现在是滑雪的第3天，我这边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因为小弟其实去过雪场还蛮多的，就这么多，安比啊，什么苗场啊，反正你听过的，上网通都去过。那我觉得就是比较特别的是，因为疫情之后，就是很多东西都不太一样了，包含饭店的餐。对，饭店餐据说疫情前以前很丰盛啊，那现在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被你知道疫情蹂躏了3年，他们毕竟还是要赚钱啊。那很多的食材他们可能都没钱买。我看到那个DM上面有蟹脚的，我们吃到第几天？第3天都还没有蟹脚出现。然后说什么加价3000块预约法式餐厅，也没有食材，也要先下山买食材。所以我们本来原本其实昨天就要吃法式餐，就没办法，就改到今天吃。反正我觉得大家就是都互相体谅啊，因为毕竟疫情。大家也都知道，各个行业都辛苦了，那包含就是雪场。其实现在能够看到缆车在动已经还不错了，因为疫情很多的雪场都是关闭的。不过我觉得滑雪人，你给他吃屎，他都。总之呢，就是滑雪人其实对于吃，我觉得还好，你只要给他雪滑，他就爽了。至少对我而言是这样啦。那我们今天就加油，看是不是能够再 up 一个 level。我觉得是有点难啦，因为我觉得滑雪这件事情其实蛮吃经验值的。那我们加油，今天卡不卡得起来呢？摄影师？当然卡不起来啊！对，地球不跌倒，不跌倒。好啦，那我们就加油 ，Go！ 好点，有。看，你的板尾，好像有点翘起来，不错哦。你都很有天分，可以。哦，有。哎呀！我有！哇！1、2、3，
万岁呀！中学很好玩，很爽，很好玩。不要太嗨，好不好？控制一下。1、2、3。还有，哎！哇我说，哇哦，你看前空翻呢。今天的云好漂亮哦。对呀。好美。然后我们团员在后面，跟我们一起打滚上来的这边慧慧。来，微微。很好，很配合，再，好，我们继续滑下去。好，继续摔下去。对。一般在雪场上比较不容易做的事就是擤鼻涕啊。为什么那个照相我们要口袋为什么要多？因为要放很多东西，包含缆车票、钱包、手机，然后还有卫生纸也可以放，我们分层的，你知道，垃圾和那个卫生纸分开。啊，记得很重要一点，拉链一定要给它拉起来。我们曾经手机放里面，拉链没拉，下去的时候GG换手机。好啦，那我们现在准备下缆车，又是我的罩门，我最不会下缆车了。哎，你成功了。那大家会想，中午休息我们要干嘛？通常是会去吃饭啊，就像昨天会去吃拉面。那不过呢，也会像我们这种就要省时间了，我们就喝个咖啡，拉个尿，我们就赶快上山。是午休的时候还会干嘛？他吐。我觉得这个应该是number one要做的事情，就是只要教练一说等等休息哦，我跟你讲，立刻把你的那个裤子给它拉到最高。为什么你要放波啊？不是裤子脱掉，不是裤子脱掉，裤子不用脱。单车有上过卡应该知道，那个旋钮转很紧，你们休息都把旋钮转松。那雪鞋一样的道理，就是把这个旋钮转松。那通常会有 one ball 和 two ball，two ball 通常会比较贵之外，它会比较紧一点，所以我们通常会选 two ball 的脚就会觉得爽，如释重负了。然后这里跟拉一拉，类似这样，然后你就可以去做剩下的事，例如说尿尿啊什么之类的。请问你躲在后面做啥？这样很明显好吗？好，我们现在还是在休息。对，那休息有几个就是省钱的方式跟大家讲，就是回到饭店，然后去找这种日本超强的就是贩卖机，然后我可以看一下，就是贩卖机有的东西真的很多。好，那等等就是要买这个东西，就是想要买的是这个，就这个不是很有名，你们不是很喜欢吗？它就是玉米浓汤，而且是热的。然后你看我们的那个日本的贩卖机很特别的是，它会有那个冷热，像这个像紫梅泰，只要看到蓝色的看不懂日文没关系，看蓝色的就代表是冰的。好，再下来啊它开就是热的，那所以看到红色就是热的应该蛮好理解的。所以它这个很厉害，在同一台里面有冷热，冰火五重天。对，那等等就是买几样，就是觉得小弟平常休息的时候可能会推荐你们吃的东西，那都是可以补充能量的。然后记得就是随身一定要携带，或者在拉客的地方你们一定要携带这样子币值的钱，分别是500块、150、10块。这一台它只能就是投这样的钱。那如果没有你没有这个钱，也不用担心，你有纸钞也 OK。可这个纸钞非常重要，来，这个纸钞只可以有这3颗零的你多1颗零，那个后牙也没有办法，这不是1万块能够解决，它只有1000块，然后它可以就是找钱给你。有钱也没有用啦。有钱没有用，你拿1万块、5000块都没有办法啦。对，我是觉得如果你们要统一准备，就准备100块就好了。我觉得100块超好用。Sentaki 洗衣机也是100块，对。然后如果纸钞的话就是1000块，因为这种的面额没有办法收太大。好，那我们买饮料，真的看看小弟买什么喽。你是不是手残？怎么了？要打开吧？打开了吗？一直弄到什么时候？我要买那个，就是这里很有名的东西给你们喝，叫玉米浓汤。玉米浓汤。对的。好，然后还有你们可能会想要喝黑咖啡。好了，没钱。超爽，黑咖啡真的是神物，打不开，那层什么的？因为它打不开是因为开错，开反。很好喝。有没有恋爱初恋的感觉？Go， 干杯！
就是来到这边就是要有气质一点，所以即便滑完雪，就是还是要 settle 一下。原因是因为我真是受够对面的自助餐了，所以呢，我们加价每个人投3000块，来到了这一间我们法式料理。那这间法式料理其实就在自助餐的对面，所以等一下如果这一间也不 OK 的话，我们就会直冲去自助餐吃。好，然后我们现在应该是吃的是第一道料理。我靠，好烫，这个好烫。这样啦，就是长这样。没有好，它是鲜贝，就是青森这边有名的就是它的那个海鲜，它的鲜贝料理，海鲜的鲜贝 seafood。昨天对面是什么都雷。我们感谢路易斯，就是大大请我们喝。亲身滑雪尾牙。对啊，我们把它搞得跟尾牙一样敬酒，来，对，我以后如果不幸当新娘的时候，就可以模拟一下，就是这种感觉。对象比较懂。可能不是你哦。好，再来是我们的不知道哪一餐，反正我也很少吃这种高级的料理哦。看起来应该是鲑鱼，我现在就来吃播给你们看。看得准吗？摆盘不错。摆盘不错，你就看得准，就至少是新鲜的，是橘色的。很好吃。然后这边提醒各位，如果就是你有素食的，这边法式料也是很难做素食的所以摄影书的那个素食餐也没有，所以太棒了，他所有的餐我们都可以吃 double。Thank you。尾鱼觉得怎样？还可以，到目前3000块还没有浪费。对，还没丢到水里。我想，可是我觉得按照分量，如果继续下去，我们等下就会去对面。等下可以陪那个摄影书去对面聊，因为这个分量真的是偏少，毕竟是法式料理嘛。现在没有人了，更好。我们现在来这边吃。大家都在迟疑，到底要不要去滑？教练不知道要不要开始上课。后面有个大胡子叔叔，我们要去滑了吗？走，走，有付钱一定要走，对不对？对，客家人心态，赶快走。好，走。风吹得像一直晃。那一板会被吹走。我突然停下来了。我靠，海盗船好可怕！突然停下来了，好可怕！快吐了。停下来。海盗船吗？摇一下而已，会死吗？我害怕所有游乐设施类真的不行，我要下车。刚好高，我只听说要等半小时半小时？他刚刚敏捷说等过半小时的。到了。我现在手只能这样子，就像做游乐设施一样。走游乐设施要举双手啊！没有办法，举双手。我很害怕。然后可是我觉得还有一个状况是，就是因为我们在上课嘛，那我们都会背导览机。那昨天我一个不该，然后我的那个我的导览机可能就压到了我宝贵的器官，对，就是我的胸部，然后可能没什么肉吧，然后所以 anyway 我那个靠超痛。我现在就有种那个胸口压大石，我现在讲话不能太大声，因为只要一讲话大声或呼吸太大力，我就会很痛。这是我今天的身体状况，不过我已经就是有比昨天再好一点了。那我觉得今天就是好好的跟我们团员一起玩，然后享受最后一天，我觉得这样就很棒了。好，大家平安，真的最后一天就是平安。好，加油！后脚往前踢。有。我觉得他起不来了。直把冲啊！趴着起来。我的命好苦。哇！成功了！来，我们大家往外移动。等我一下。老师！
我觉得今天我的课程就是平平安安，然后把那个正常的血道把一次修正修好，这样子好。上一趟下来大太阳，这一趟下来大雪。对啊，搞什么？你说这很大颗的，打到会痛。现在被赏巴掌啊！现在此刻心得，大魔王是导览机。然后这个心理，所以痛区不要放在胸部附近。对，除非你的奶很大啦。看来是不是要去整形外科？对啊，为了滑雪摔倒，压到胸部的时候比较不会痛。下来就10分钟就到了。怎么那么厉害10分钟，带着一个不怕死的心下来就可以了。芝麻冲下来大概只有5分钟哦。这可能5分钟机遇。来，09第一是我们最后一趟啦。对啊，最后一趟。这个2、3年来第一次滑雪，感觉怎么样？胸口痛还是痛？胸口痛一定要滑到最后一刻就对了。一定要滑到最后一刻，对我顶着胸部我都会滑。好，等下就是注意安全，因为最后一趟了。对，那我觉得等下就要好好的滑，然后不论任何姿势，把好好享受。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就一路落叶飘下去最慢。这样脚很酸啊。我的目标就是慢慢给它玩到那个后面压雪车在我背后。讲到做到啊，等到压雪车哦。我怕今天压雪车没有来，我们死。没人等我，等我不用这样等啊，兴奋。小心！左手に見えるのはシリウス製の指輪車掌は冗談走りの挨拶と笑い声乗せかけ出したミルキーウェイ予定の時刻通り还好吗？好，这是我们就是溜滑式，我们的亲生之泉就终于就是要安全下庄结束了，然后滑到了就是雪人，这是前人种树后人乘凉，我就是那个后人。那我们下次见喽，下个雪场见。然后如果你想要看小弟去滑其他雪场，欢迎底下留言。部分没有人留言，只有我。影片结束啦，花拿起来啦。啊，现在是哪一卡？怎么滑雪哦？不知道，怎么滑起来啊？我们现在溜滑石之后，因为胸口碎大是太痛了，我觉得导完机在大拇，然后现在还是要回饭店。告诉你们，今天我就是这样起床，我没有办法这样起床，很痛，然后这样站起来要，好痛，好，这一场捧的胸，好啦，再见，拜拜。